哎呀，这个树上这猴头菇真多呀，这家伙好几个，看看。哎呀，上下左右啊，这爆肝的吗？这不，这个树上也是啊，看看这个树上这猴头菇菌呢，老多了。哎呦，我们6、7个7、8个呀。还有一棵树啊，看看这棵树怎么样啊？哎，这个树也挺多，是不是也挺好啊？就是小点儿。哎呀，这个猴头菇真好啊！有没有喜欢吃大山里野生猴头菇的？如果你要是想吃野生的猴头菇，你就给大勇点个关注，大勇给你下边做个链接，你们啥时候吃啥时候拍就行。大勇家有的是啊，都是咱自己采的。